欢 TICC。我喜欢 TICC， 我喜欢 TICC。여기 뭐가 유명해요？ 这里有什么是有名的？ 小笼包。 우리 어제 딤섬 먹었어。 我们昨天有去吃小笼包哦。 진짜 맛있었어요. 진짜 맛있었어요. 真的很好吃哦。 真的很好吃哦。 真的好吃。 잘해. 혜원 언니 모든 언어를 잘하는 것 같아요. 感觉贝欧姐姐好像每一个语言都说得很好哎。 중국어 진짜 배우고 싶어요. 我真的想学中文。 버블티도 먹고. 啊，有喝了珍珠奶茶。还有什么啊？ 카스테라. 还有这个古早味蛋糕。 카스테라 언제 먹었어요? 나 뭔지 다. 방에 있었어. 호텔 방에 카스테라 있었잖아. 昨天那个我们的饭店的房间里面有这个古早味蛋糕。 좋아요. 好， 내 가슴에 총 쏴. 要把枪射到我的心上是吗？ 오케이, 그러면 여러분들을 위해서 저희가 또 옷을 이쁘게 갈아입어야 되기 때문에 那为了大家，我们要再把我们的衣服换得更加的漂亮。 저희는 여기서 옷을 갈아입으러 가보겠습니다. 那所以我们现在 예쁘다 要先去换衣服喽。 안 돼. 빨리 올게요. 금방 올게요. 待会见喽，我们会很快回来 안 的。 돼. 키시漂亮. 홍학사님 이따가 봐요. 중국어로. 我们待会见。 오늘 잘见，拜拜。